大家好，欢迎来俏美食。今天用西兰花、胡萝卜和两个鸡蛋来做好吃的。锅内水烧开之后，加入食用油，再加入西兰花焯一下水。西兰花焯水两分钟后捞出备用。然后准备一根胡萝卜，先刮成丝，再把它剁成小碎粒。然后再把西兰花也剁碎，打入两个鸡蛋，加入食用盐、胡椒粉，搅拌均匀，再往盆内加入面粉，加入一些清水，最后搅拌这样的糊糊就可以了。电饼铛内刷上一层油，然后加入调好的菜糊，把菜糊摊平，盖上盖子，小火慢煎三分钟。三分钟之后，给饼子翻一下面，在饼子上层再扫刷一点油。两面各煎三分钟之后，就可以出锅了。西兰花的营养非常的丰富，经常给孩子吃可以促进生长，保护视力，提高记忆力，还能增强免疫力。西兰花和胡萝卜这样搭配，特别适合给孩子做早餐。喜欢了你也动手试试吧。